冇咩，看到这个新的政策，就是为今仔开始，民众无分年龄，这个、新冠肺炎快筛检测啊，这个、快筛试剂那是阳性啦，经过这医护人员来确定了后，得当判定是确诊。啊，不过有哪好有讲哦，这主要就是要让这高风险的这案例，会当赶紧来用药啊，降低病情恶化的风险。Hello， 嗨，医师使用手机啊视讯了解病患即卖的身体状况如何？这个叫新冠肺炎病毒啊，因此几乎会影响到我们的呼吸道。在确定病患是新冠肺炎确诊了后，医师详细讲解注意事项。为了加紧高风险个案的用药，指挥中心为二日开始开放全面适用，快筛阳性就算确诊，也让看诊人数增加。第一个看诊的量一定会大增，有一些民众的话是他不知道说今天就是那个快筛等同阳性，不然的话昨天一开始的时候我就跟他们说，哎，那你今天的话你还要需要做 PCR， 已经不舒服了哈，然后已经他们的快筛是阳性了，延到今天我们来那个处理这个视讯的这件事情。诊所内有一般病患等待看诊，按过爱排时间，针对新冠确诊病患实施门诊，让医师请无用。以一般门诊来讲，差不多五分钟就当结束。按过时辰看诊，都要考虑到有当时啊，民众无准备好健保卡、快筛这相关物件，还是通信设备卡掉的，这拢会扰长门诊的时间。要15分钟，特别是那个你知道那屏关卡卡的时候，他也听不到我的声音，我也听不到他的声音。那所以我们的做法是这样子，那一定视讯先，我们还是要先看你的整个人的状况嘛哈。那我们可能的话就会跟你说，那我们改成用电话的，你的人、你的健保卡，还有下面有我的人一起要照一张相片，然后我们要截图。一直跟病患说明爱翕多一寡物件。医师原来有说明，若做厝内的通信设备无够好，会当请无感染的亲人查健保卡这资料来帮忙看诊。记者综合报道。